全家老小呢，大部分的感冒问题记住这包颗粒就够了，它就是抗病毒颗粒。抗病毒颗粒这个方子是东汉名医张仲景的《伤寒论》为基础，以经典名方白虎汤和清瘟贝对饮为核心研制出来的中成药。《伤寒论》呢，大家都很熟悉，是中医胃感热病的奠基著作。其中白虎汤主要用于清热泻火，清瘟贝对饮则主治瘟疫邪毒。因此呢，小到肺热上火引起的喉咙干痒、咽喉肿痛，普通感冒引起的咳嗽多痰、发热流涕，大到病毒流感引起的鼻塞、头昏、浑身酸痛，这包颗粒都能配上用场。而且呢，它是冲中药颗粒剂型，药性温和，不含防腐剂，全家老少都能放心使用，非常适合家中常备。有需要的可以备一些在家里，关键时刻随时预防。您记住了吗？